接下来是大学学测题。今天跟大家讲解的是102年的学测第46题哦。他说，傍晚天色刚暗的时候呢，他往西方的天空看，他见到了金星、木星、双星拱月的天象，形成微笑的模样哦，如图61。那他就问说，下列叙述哪些证据哦？大家如果看过这几个叙述，应该有没有发现它是两个两个一组的 ，A、B 是一组 ，C 柱是一组 ，E、F 是一组，然后这。那个因为 C 珠跟我现在教的东西没关系，所以我就把它跳掉剪掉了，剪掉不理它，所以我们只有看到 AB 跟 EF。 对，或者说你选三项，所以 AB 挑一个， C 珠挑一个， EF 挑一个。那我们来看一下 AB， 它问的是拍摄的日期为农历的几月几号。 C 珠呢，它问的是到地球的距离的比较哦。那 EF 呢，它问的是我们的月亮的移动方向究竟是向哪里哦。好，那这三个呢分别在考的是三个不太一样的观念哦。首先，我现在跟大家讲解一下 A、B 的观念哦。A、B 在考你的是拍摄日期究竟是农历几月几号，这个你需要了解的是所谓的月相，也就是月亮的一次圆缺。人的旦夕就午啊，不是人旦夕就午啊，月的一次圆缺。OK， 那我大家应该在活动中都有看过这张图，也就是我们地球旁边围绕着一圈的月亮，然后呢，这个月亮都只有一半的地方亮，圆心，我们太阳光从右边打过来的时候，那我们面向太阳的地方呢，就会呈现亮的状态。包括地球也是一样哦，所以在地球的右半边是白天，我们的左半边是黑夜哦。月球呢，同时也在绕着我们的地球做公转哦，也因此会让我们从地球上看起来这个月亮，它的亮的地方就不太一样哦。OK， 那我们大家来看最后面这一圈，这个分别是我们农历月初到农历月底它的月相，从地球上看起来的变化是如何。如果今天在我们农历15号的时候，我们所看到的月亮，我们就会是一个满月的情况哦。那如果我们今天是在所谓的农历7号左右这段时间，我们看到的就会是一个上弦月。好，我现在这样子讲，大家应该有点迷糊，没关系，我们用一个比较简单的图让大家看。首先，我们会看到这个情况，会让大家看到眼前的一片黑夜。这个呢，也就是我们在农历1月所看到的情况，这个我们称朔月，就是我们这时候在天空是看不到月亮的。直到呢慢慢接近我们农历7号，我们就开始出现弦月哦。那我们大家看到这个右半边亮的这个地方，也就是说我们的右半边亮，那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上弦月哦。我说过了，不可以讲右边亮还是左边亮，要写东边亮还是西边亮。南北半球看到的左右是相反的，南亚国中段考考过这个 ，OK， 所以要讲的是西明东岸或者是东明西岸。右半边亮的时候，那当呢我们逐渐接近农历15号的时候，那是不是要也是我们的月亮最大的时候？好，那随着我们到了下旬，在20几号的时候，我们就看到我们的下弦月。下弦月呢会是左边亮，左边亮大家记得就会是下弦月哦。好，那接下来呢我们会逐渐在接近月底的过程中呢，它就会变成我们的新月哦。不是新月，叫残月。之后的新月呢，也就我们在农历下旬的时候，它的新月。刚刚我们看到的这个上弦月，它的新月呢，则会是亮在右半边 ，OK 吗？好，最后呢，又回到了我们的月底，又变成了我们的朔月，也就是什么看不到的情况，最后又持续这样的一个轮回。好，所以我们知道，如果我们要去判断我看到的月亮究竟是在我们的上半月看到的，还是下半月看到的，我们就是把它切成一半。然后呢，上半月看到的我们的月亮呢，会是右边亮。如果是下半月看到的呢，我们月亮会是左边亮、哦、东明。好，那我们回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选项哦。首先，它问得到底是农历初四还是农历26，大家也看得出来，这个是一个新月，也就代表说呢，它会介在我们的1号到7号跟我们的23号到29号间。好，那大家是不是可以告诉我，它究竟是左边亮还是右边亮呢？虽然这个偏右边偏的很不明显，不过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它是比较靠右边在亮的。所以我们说靠右边是什么？右边就是我们的上半月，上半月呢就是我们的农历初四这个选项啊。这个选项大家不知道有没有选对哦。好，那我们接下来看我们的 EF。OK， 月亮在图中的移动方向可能是朝右下还是左下？OK， 大家应该知道我们的月亮呢是东升西落，所以东边在这，
那这些题目刚刚有没有印象？老师刚刚有默默的把一个地方框红色的框起来，就是朝西方这边去做观看。当我在西方看到一个月亮的时候，这个月亮注定它就是要落下的，所以它一直朝下方 ，OK， 不会朝上方哦。那究竟是右下还是左下呢？这个我们就必须要牵扯到月亮的轨迹哦。好，我现在大概做一下这张图，这张图就是我们的天球，我们在讲月球它的轨迹的时候，我们画出来一张图。那我先把这边写上，这边是南边，这边是北边。月球轨迹会是西边，很麻烦。这边呢会是东边。我们说月亮呢东升西落，然后呢这一节题目啊，他说他在西方的傍晚看到的，所以代表这一颗是准备要落下的月亮哦。然后只要你是在北半球。你的月亮升起的轨迹一定是朝右上升起，然后呢，右下落下。大家可能会突然说，这个不是左上吗？没有哦，你要从我们的天球的中间，你假想你在中间，从里面往外看的话，你会发现它其实是右上。你要想象你假想在这个圆圈圈里面。好 ，OK， 所以我们的月亮轨迹都是右上升起，右下落下 ，OK 吗？然后在春夏秋冬有什么不同？大家可能好奇为什么会有这三个，没关系，这一集不太需要知道这三个东西，所以我们会在点开延伸的部分告诉大家。好，所以这一集呢，我们说月亮移动方向呢，就是朝向我们的右下方哦，这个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答对哦。好，那这一集的答案呢，就是我们的 A、猪跟一哦，大家答对了吗？好，那我们来看要记得什么东西哦。我教的你要会。因为我们要记得我们的月亮它临时圆区的变化，还有我们记得我们的右边亮呢，就会是我们的西边亮月的月亮。如果是我们的左边亮呢，就会是我们东边亮月的月亮。好，那接下来大家也要记得我们太阳跟我们的行星前面教过的相对的位置哦。我们从水星、金星、地球、火星、木星、土星、天王星、海王星 ，OK， 还有一个被除名的冥王星在后面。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最后一个，就是我们要记得我们的月亮。我们教的轨迹是太阳轨迹，这是后面的重点。往右下方落下，这不管在哪个季节，不管在哪个时候，只要你在北半球，你看到的月亮都会是这样的。有可能会好奇说，那这三个黄色的究竟差在哪里哦？这个是我们的季节的不同。那这个我们会在后面延伸的部分跟大家讲解一下月亮这个东西哦。其实月亮这个东西要讲，可以讲很多东西，那我会把它放延伸的部分。好。那接下来我们相关考题的重点，第一个呢就是刚提到的月亮的轨迹，它的阴时圆缺，然后什么时候出现，什么时候会没落，什么时候它会出现在偏哪边，有什么时候它会偏向在哪边。我们看月亮就是要朝北方看还是朝南方看，那如果我偏向夏天或者是冬天，那我的月亮的轨迹又会是怎么样。如果你真的有兴趣想更了解它一点点，或者是你忘记了，那就请你点进去这边看吧。接下来我们的星体有刚刚看到像太阳啦、啊、我们的月亮啊，我们的这些八大行星哦，那他们究竟什么是行星，什么是卫星，什么是恒星，他们三个之间的差别究竟在哪里，还有正在有人造卫星，那些又是什么东西啊。所以如果大家不知道怎么去区分这三个东西的话，请大家点进去看吧。我们下次再见咯。你如果有听得懂我刚才教的，就知道你在黄昏看到的月亮是新月，而且正在西沉，正在西沉 ，OK， 你就会晓得。所以，如果你有听懂我刚刚所教的，你就会判断，就是一个所谓的。然后，这里是上以前同学考的复习考的考题，我不报答案，你自己想。就是又写了一首诗了哈，啊，杨柳岸，晓风残月，问你月亮长成怎样？如果你听着我刚刚讲过的残月，就知道它是二六二七。不知道没关系，晓风就是清晨，清晨看到的，你也知道它应该就是二六二七啊，二六二七。好，怎样？下弦月，下弦月，东明西暗，东边要亮，面对南方，哪一边是东边？然后呢，就可以选答案了。所以我不报答案，你自己去想。当你是这样画四个图，画四个月亮，问你是哪个图，是这样子，请你想。它应该是哪一个？想一想，杨柳岸，晓风残月，那个月亮长成什么德性 ？OK。